魏无羡只摇头，噙着一丝笑意，说：“你出去，我要换衣。”等他换好衣衫，踱出洞去，一眼便望见蓝忘机站在下山的路口边，抚琴佩剑，已然是准备出发的模样，一身如霜似雪的衣服被夕阳泼得暖红，他的腿上挂了一个温愿。魏无羡蹲身把阿愿扒下来，拍拍小孩身上的灰，头也不抬地问：“你要走了？”蓝忘机沉默，旁边温愿被魏无羡夹在手臂下，问：“哥哥不在我们这里吃饭吗？”魏无羡说：“这个哥哥家里有饭，不留啦。”蓝忘机点了点头。魏无羡说：“我送你。”他说着，把阿愿递到了旁边一个洗衣回来的女子手里牵好，转身陪蓝忘机下山。他们沉默地走了好一阵路，到山脚下时，夕阳几乎全沉，又不约而同地停住了脚步。他们都像有话说，互相看着，光色渐渐暗得要让他们看不清对方脸孔。后来居然是蓝忘机先开口：“7日后，两族联姻，令师姐，还有兰陵金子轩。”魏无羡默地咳了一声，倒不像难受，反像被自己的口水呛了一下。有很多的情感在他眼底打转，惊讶、愤怒、不甘、失落、茫然，但半晌后他只说：“罢了，便宜金子轩那厮了。”顿一顿，他又说：“我总觉得还有很多话要对你说，比如想问问你觉得这婚事如何，又比如你问我那么多问题，可我不像现在这样，又能怎么样？这世间明明有很多路，直到人自己做选择的时候，才会发现能走的往往只有一条，通常还不是阳关道。”蓝忘机的嘴唇似是微微动了一下，光色太暗，魏无羡看不清，也只继续说了下去。他说：“但我最想说的其实是谢谢，谢谢你今天陪我，也谢谢你告诉我师姐成亲的消息。是非在己，毁誉由人，得失不论。后面的事，我心里有数。”蓝忘机微微侧手，闭上了眼，他的身体突然僵住了。魏无羡的手臂搭在他的肩头，并手在他颈后，居然很轻很轻地抱了他一下。他们着实隔得很远，甚至胸膛几乎没有相贴。魏无羡生怕蓝忘机推开他，只有肩膀凑得近，未曾束好的发丝轻轻扫过蓝忘机的颈窝。魏无羡说：“谢谢你，蓝湛。”许久，蓝忘机的一只手很轻很轻地附上魏无羡的背脊。魏无羡在被贴住的那瞬便动了动，很快放开蓝忘机，只有鼻端还有对面人身上淡淡的檀香气息。蓝忘机的手不待收回，指尖忽觉有物掠过，是魏无羡把那方手巾塞给了他，又对他很淡的笑了笑。柔软丝滑的布料本该是微凉的，此时却沾染了依稀可察的体温。蓝忘机慢慢地将手巾收入袖中，许久，他说：“就此相别。”篝火轻轻爆出一声噼啪，魏无羡撑着下巴的手一松，被困一压的沉甸甸的脑袋一晃，转瞬把自己给晃醒了。一群小辈在他身边挤挤挨挨的席地睡下，各自盖着自己的外衣，发出阵阵平静的呼吸。他抬头，看见白色的人影站在篝火另一端，面色平静无波，清浅的红眸映着火焰跳跃的金红，是蓝忘机无疑。魏无羡站起来，绕过火堆，站到蓝忘机身边，低声问：“你哥呢？”蓝忘机向远处的黑暗望了一眼。魏无羡把手中枯枝扔进篝火，点头道：“也是，我刚才把那么严重的指控发出去，则吴军不恼我，便已是难得了。”蓝忘机说：“兄长不会。”魏无羡又问：“封鄂乾坤袋？”蓝忘机说：“收好了。”顿一顿，他望一眼满得睡得七倒八歪的小孩，又看向魏无羡，问：“何不休息？”魏无羡说：“我方才看啊，阿志好像有点不舒服。”蓝忘机说：“叫他阿夏，无妨。”魏无羡笑一笑，说：“你倒洒脱。”说话间，蓝忘机已经站到蓝云恒身边，俯身探了探他的额头，皱眉道：“确实有些发热，我手凉，还怕是不准。”魏无羡叹了口气，一承几日里没头没脑地中了一顿尸毒，加上方才被赤峰尊的尸身一下，病了也不奇怪。梦中的蓝云恒似乎感到有人贴了他的脸，以为是魏无羡闹他，迷迷糊糊的挥手打了一下，结结实实拍在蓝忘机手背上，在静夜里啪的一声。蓝忘机面色不变，魏无羡却没忍住，噗的笑出来，一并凑过去，扯开前襟，想把外袍脱给蓝云恒盖上。
蓝忘机摇摇头，不待魏无羡说话，竟自解了外衣，轻轻盖在蓝云恒身上。梦里的蓝云恒抓住了蓝忘机外袍的衣袖，嗅到熟悉的檀香气息，皱着的眉头慢慢解开，有些不安稳地翻了个身。魏无羡恐将他吵醒，对蓝忘机用口型说：“出去说。”他们沐天席地，其实没什么出去不出去，只是一起走出了篝火能够照亮的范围。魏无羡当先问：“后面去哪里？”蓝忘机说：“金陵台。”魏无羡意料之内地点点头，回头看了一眼，又问：“他们呢？”蓝忘机说：“先一同回姑苏，待1日，整装再去。”魏无羡问：“这样说来，彩衣镇上那间成衣铺子还开着吗？我这身衣服也该换了。蓝灵金氏的眼睛都长在额头上，免得被他们打出来。”蓝忘机说：“跟我去，无妨。”魏无羡笑得眉眼弯弯，含光君好大牌面。蓝忘机没说话，魏无羡的笑容也很快在脸孔上平静下去。夜中起了些风，吹得篝火壮壮，阴影狭长。魏无羡似是有些冷，抱起了手臂。蓝忘机已将他的外衣脱给了蓝云恒，便没有第二件给魏无羡，只得翻手去乾坤袋中寻。魏无羡连忙摆手：“别麻烦，蓝湛，没那么冷。”他这样说着，眼睛还是看着蓝云恒那边，眉头渐渐皱起。蓝忘机说：“云恒无事，是累了。”魏无羡说：“我知道，只是想起你之前说他幼时身体不好。”蓝忘机神色静默，眼睫微微垂下，听魏无羡又说：“现在想来，又怎么会好？他生下来的时候还不会喘气。”蓝忘机的喉结轻轻滑动了一下，魏无羡没抬头，也没看他，自顾自地说：“温情那时候总吓唬我，说我必然留他不够足月，生下来说不定还有一截肠子挂在外面。原以为能撑到立夏便不错，没想到撑到了小满，生下来也是好端端的一个，首尾不缺，只是太小了，喘不动气，更不会哭。”他们都沉默着，看那篝火的影子在地上乱摇。许久，魏无羡清了一下嗓子，继续开口：“温情确实不是修这科的，也只会一个阵法，在战场上对濒死修士救急才用。我们司马全当活马医，把他养进去，他用灵力护了大半月，好在还是活了。他后面就活得挺好的，哭的时候可吵，整个山头都听得见。再往后我便不知道了。”他说完还是没抬头，蓝忘机那边也没有声息。魏无羡看见地上影子一动，肩头旋即一沉，一抹白色晃入眼帘，冷悠悠的檀香味萦绕鼻端。蓝忘机还是找出了自己那件替换的外衣，披在了魏无羡肩头。魏无羡扯住肩头的布料，很清晰地笑了一下，说：“多谢。”蓝忘机沉默了一下，才说：“你我之间不必说这个。”然后他说：“休息吧。”魏无羡说：“好。”